家常便饭吃对了就也是进大补对对呀。接下来是紫菜汤，紫菜汤我喜欢吃这个我们倒是，对，是吧我也经常吃。这个是很所有方便很多人吃。那我考考你们，紫菜汤有什么作用？紫菜汤就是可以好吃，快，方便，方便，对，然后又有味道好。而且我经常会在里面加一些虾皮儿。Me too。对，反正我觉得海产品多少都补钙吧。对，紫菜虾皮，然后放点香油，放点盐，呼噜呼噜一碗就是汤。对，没有别的作用了吗？还有在国外吃不到中餐，全是冷的时候，喝一碗紫菜汤。我们还真不知道它有什么作用哎，对，我们就觉得好吃，然后爸妈说。对于我们来讲，我们觉得海产品真的是有点也健康，对，补碘。紫菜汤其实它可以预防肿瘤，它可以化肿瘤的。啊？真的吗？就是预防癌症吗？对，防癌的。对，并且就是得了肿瘤的人，就多吃它作为一个保健的食品，它是可以化的，它有化肿瘤的功效。你看咱们总问说韩国片，哎呦过生日流着眼泪在这吃海带汤，我们都会想这不有什么，这有什么新鲜？是紫菜汤吧？嗯，海带、紫菜都是作用是差不多的，它都是化肿瘤的。那个有一味中药叫做那个。昆布、海藻，这是2味中药，都是这个类似于这个紫菜的这种海产品，就是专门用来抗癌的、化肿瘤的。那我们喝对了，对啊，并且紫菜汤是化痰的，还化痰，对。所以你经常喝点这个紫菜汤，就可以预防什么肿瘤啊、那还有你经常那个海苔呢？也是一样的，也是这个作用。对，但是买点那个零食吃就可以了，零食上火。那个零食有添加剂啊，您就注意一点。日本人啊，好喜欢吃海苔的，裹着米饭呐，任何的菜啊，他都加一点包饭啊什么的。抗癌，你看日本人很长寿的，对，这个跟他们的饮食很有关系的。所以要多吃。那像我们女生容易乳腺呐，或者什么囊肿啊、增生啊，对，都是可以就要多喝这个紫菜汤。对，还有一个你们俩说的很对，就是喝紫菜汤放虾皮，这是很好的。因为紫菜它虽然这个抗癌的作用很强的，它稍微有点偏寒，所以你最好是配着虾皮和鸡蛋一起吃，这样就不寒了，还能呢加强它的这个补的作用。因为紫菜它也是很补的，你们说了，它可以呢补充很多微量元素，加上这个虾皮呢，虾皮又可以补钙。还补肾，这个鸡蛋又补气，加在一起呢，平衡这个紫菜的这个凉性，那是营养最丰富、最全面的一道汤。这都是我们爸妈留给我们的哈，从小就知道紫菜虾皮汤真好。